男人闲得没事在大街上撩妹儿，哪曾想这个妹子脾气不太好，拿出剪子暴走般的输出，一连扎了他18刀，甚至他引以为傲的腰子也被人摘了。更惊人的是，等救护人员赶来，查理竟奇迹般的复活，伤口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。可把来救援的人吓蒙圈了，正是因为他的特殊体质，才能成为驱魔人扎康身边最命长的搭档。然而近期内黑暗频繁觉醒，已经有2名死而复生的恶灵开启了杀戮肆虐，但他们都有同一个巧合，他们的家属都认识通灵法师午夜老爹。得知线索，扎康立刻赶去午夜的场子。之前因为恶魔唱片两人早已结仇，再次相见，午夜气得后槽牙都痒痒。还没等扎康将来意说完，就被午夜从未刷过的大黄牙给熏晕了。其实午夜只是单纯为了赚钱，并不想搞事。于是他开通专线主动联系地狱的线人，但对方却并没有回应他。没办法，午夜拜访了曾经做过法事的信徒，果然女人的亡夫出现在他自己的家里。午夜难以置信，一定是仪式的某个环节出了问题，才将死去的灵魂放回到了人间。She'll be fine. I'm taking care of it. 回到车上，他立刻让司机放出后备箱里的扎康，可扎康早就与司机互换了位置。午夜坚信有另一股黑暗力量在作祟，既然有了共同的敌人，两人也冰释前嫌，暂时结盟。与此同时，泽德与警探吉姆在恶灵经常出没的公路上徘徊，居然真的让他们遇上了恶灵。小伙开口还是那句常用的术语：能搭你的车带我进城吗？开车的过程中，泽德提到了小伙外婆的名字，结果下一秒他就凭空消失出现在车前。幸亏泽德没有像其他司机那样躲闪，而是直接加速，这才没有撞到树上。而扎康与午夜的初次合作，准备把变成恶灵的尸体施法焚烧，彻底将他们送回地狱。可不管他们如何尝试，都是以失败而告终。每次到关键时刻，火焰就会熄灭。反观泽德，他们再次遇到了小伙，他一开口还是那句老台词 ：Do you need a ride? Will you take me to the city? 这次泽德直接提起他离家出走的原因，甚至设身处地地站在小伙的立场去劝他，并说他的外婆已经为那天的话深感自责。听到他的表述，小伙有些语塞，随后便让他停车。恰好泽德把车停在了小伙出车祸的大树前。另一边，查理一直在寻找割他腰子的那个恶灵，这个过程中他已经记不清复活了多少回。恶灵用同样的方式又问查理自己是不是很美，这次查理所问非所答，反问他自己是不是很帅。不按常理出牌，让恶灵思维错乱，因此两人陷入了僵持。而扎康也明白了尸体无法炼化的原因，实际上午夜只是间接上复活了恶灵，其实真正复活他们的是家属的执念。之后午夜上演毒鸡汤教父，劝家属认清现实，放下执着，最后尸体被成功炼化，存留世间的恶灵也在同一时间消失，但他们没有注意到。一切结束后，警探吉姆竟慌张地离开。离开后他没有走远，而是返回到泽德的身边闲聊，语重心长地说，他曾经看到过某人偷东西的监控视频，里面的那个人长得很像泽德，他笃定了泽德是个有故事的人。但就在他们触碰的一瞬间，吉姆竟变成满身是血的样子。之前看到吉姆跟母亲学打枪的场景，如今又看到他要死的鬼样子，难道他才是幕后真正的始作俑者吗？